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。一二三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乔林日志。今天乔林日志带大家来新加坡的 Bugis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介绍一间酒吧，非常的有名哦，叫做 Atlas。那为什么有名呢？它是迪奥纳多主演的《大亨小传》这部电影有来这边取景，然后呢，知名的天王周杰伦他在新加坡开演唱会的时候，这间酒吧也一度爆红哦。接着带大家看酒吧这一栋建筑物的外观，整个具有欧式的风格，还有许多雕像装置艺术在这里哦。这样厉害的酒吧还不止这样哦，它在过去这几年，自从2017年开业开始，被 The Best Bar in the World 被评选为亚洲第一名、世界第二的好成绩哦。好的，我们现在进来这栋大楼了。酒吧位于这栋大楼的一楼，你现在映入眼帘，它的装潢非常的漂亮，整个走文艺复兴时期的风格。你可以看到墙上还有天花板上有古典的壁画，头顶上还有金色的吊灯，甚至还有木质的楼梯。你可以到二楼的区域看整个酒吧的场景，非常的漂亮。那酒吧呢是有服装的要求，不能吸烟也不能带宠物哦。那我们今天一共有三位女孩子来这边吃中餐，因为她的下午茶实在超难定位的，所以只能订到她的中餐来这边吃这样子。他们有名的是这一栋琴酒塔，号称有15米高，然后有1300多种来自世界各地的琴酒。他们的 bartender Jesse Vida 也是相当的有名，可惜我们今天来的时候他本人不在这边，所以没办法看到他的精彩的表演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15米高的一个琴酒塔，相当的壮观哦。OK， 没关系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位女 bartender 她的表演，秀出她的才艺的时候，她像有发现我正在拍她，所以她可能有一点害羞。她像做的饮料呢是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并不是我们这一桌点的。不过我觉得她相当的厉害，可以把酒拉得这么高，很厉害哦。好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他们这间酒吧的 menu。 我们来的时候是午饭时间，所以现在看到的是午餐的 menu。 那它还有一个酒单饮料的 menu， 上面有红酒、白酒、威士忌、gin、琴酒、莱姆酒都有。然后琴酒是他们这间的主打，并且老板收集来自世界各地1300多种的琴酒来到这里。那我这次呢，我主要是想要 try 它的丹宁水 Tony Water， 因为 Tony Water 是琴酒的灵魂。那我这一次总共点两瓶丹宁水 Tony Water， 一个呢是柚子口味的，然后一个是葡萄柚口味的，品牌都不一样。然后他送来的时候是两个玻璃杯，然后还有柠檬片在里面。然后我觉得价钱还 OK， 以这种高档的餐厅来讲，这样子一瓶8块钱，你可以喝一整个下午，觉得是不错的选择，可以给大家看。然后我朋友呢点了两杯咖啡，对，这个是 espresso， 然后 latte 这样子，我觉得很棒，跟姐妹来这边享受一个优雅的下午。然后虽然我们吃的不是下午茶，我们吃的是中餐。然后它咖啡会给你一整杯一整碗的糖，它里面有红色，你现在看到的是蔗糖，白色呢是白砂糖。然后 espresso 它这个 one shot 非常的苦，然后它还有附一个小饼干在旁边，非常的贴心。它拉花是拉爱心，我觉得还蛮可爱的，很适合拍照打卡，然后你可以 po 上 IG、Facebook 这样子。OK， 我们今天三个人来吃嘛，所以我们今天三个人都点不一样，然后想说到时候可以交换吃。然后交换吃其实是我们比较习惯的一个做法，那大家也可以像我们这样子，这样可以尝一下不同的口味这样。
OK， 首先介绍我点的这个是龙虾卷，就是龙虾三明治了。里面比较贵的是鱼子酱，然后它还有附薯条一份，可是我觉得它本身的薯条并不好吃。然后薯条你要沾着那种塔塔酱这样子一起吃，塔塔酱里面有就是 garlic 一些香菜类在里面，然后它还会给 tapasco 的酱，然后你可以沾着薯条或者沾着你的龙虾卷一起吃。然后它龙虾卷里面还有一些芹菜、韭菜还有一些香菜这样子，它吃起来非常的清爽，然后鱼子酱也很大颗，吃起来很舒服，在嘴巴里面啵啵啵啵的响这样子。好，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的是大虾意大利面 Prawn Spaghetti， 它里面的虾子非常非常的大，然后还有小番茄、罗勒、辣椒，还有一些香草叶在里面，它会整个这样子综合整个的意大利面。它的大虾非常的大哦，比那个台币50块钱还要大，然后吃起来里面口感非常有弹性，然后意大利面也非常好吃，很顺口，然后在嘴巴里面有那种番茄寿司的酱，非常的香，然后也停留的很久。好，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第三道是 Pork Noni 烟熏 Smoky Pork Noni， 中文是猪的腰肉，就是猪的后背肉，然后吃起来会非常的扎实，有肌肉的口感，咬劲非常的好。然后它里面还有搭配就是土豆泥，然后还有就是番茄丝，然后还有一些酸菜在里面，非常的香。它猪肉咬起来就是非常的有嚼劲，然后有点那种烟熏烟熏的味道的口感，很好吃。然后这个青苹果它当初切丝的时候我以为它是小黄瓜，可是不是，然后它的青苹果的香跟那个烟熏的口感刚好可以综合掉，很香。好，我觉得吃完刚刚烟熏的东西，又吃完海鲜，然后又吃满满浓浓的意大利面，就非常适合用 Tony Water 来清一下嘴巴。然后之后接下来就是换到我们的点心啦。我们点心有点两道，一个是马德琳蛋糕，一个再来就是我点的这个 Pineapple Granita， 中文是葛兰尼塔。上面这三片是椰子饼干，中间有一个就是像椰子雪糕的感觉，它底下整个是 pineapple 的，很像松饼的口感，吃起来酸酸的，然后凤梨香气很重。可是主要的主角我觉得还是椰子，它椰子味道相当的重，然后上面这个饼干也非常的大片，大概你半个手掌，甚至有你手指这么的长的一个 size， 所以非常好吃，咬在嘴巴就很像饼干那种脆脆的口感，椰子果干这样子。然后它底下很像 pineapple 收尾这个地方，它味道并没有很重，怎么讲，它甜甜酸酸的感觉，然后整个综合，不过主要的味道还是椰子味，它里面还有用莱姆脚下去调，可是味道也不会很重这样子。好，接下来是他们的招牌啦，就是马德琳蛋糕，吃起来有点像台湾路边卖的那种鸡蛋糕，非常非常的香，然后他还会附给你就是果酱，这次的果酱这次好像是草莓跟那种无花果酱下去做 mix， 可是草莓味道会比较重，然后它旁边还有一个无糖的奶油，然后你也可以沾着马德琳蛋糕一起吃，我觉得很香很好吃，给一个赞。 OK， 吃完中餐了，我们甜点也吃完了，就是接下来就是喝饮料，然后跟朋友聊天，然后看一下隔壁桌点什么，然后再来看一下酒吧的 bartender 他们在调什么酒，不过我们都是这样子看看啦，然后觉得还蛮有趣的，是一种非常棒的享受耶，大家觉得是什么呢？这间酒吧的二楼，它是木质楼梯，你可以上去，然后一个人呢参观5分钟，然后我跟我朋友一起，就是可以一样还是5分钟这样子。然后它二楼整个你看上去非常的漂亮，那这个是在它的那个琴酒塔的对面，所以你是可以看到它琴酒塔几乎每一支酒，你视力好的话是可以看得到的。然后这个地方也是周杰伦站过的地方，
然后里奥纳多也站过这个地方，然后非常的漂亮。那你可以看到它的装潢、它的灯、它的整个艺术非常有气质。然后你可以在这拍照啊、自拍啊，然后你可以甚至把照片传到 Facebook、IG 都很棒哦。我们是中餐的客人，然后接下来就是下午茶的客人啦、啊。那现在看到他们员工在准备下午茶的餐点。OK， 我们现在用餐完毕了，再给大家看一下这间很棒第一名的酒吧，它的室内的装潢，还有一些艺术的气质在里面。然后老板有收集可口可乐的一个大型海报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外面，金融大楼的外面整个视野非常的辽阔，对面就是某一间很知名的医院，然后它离 Bugis 很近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是结束之后散步啊、聊天啊、跟朋友聚一聚，这样都可以。OK， 我们今天三个人来，所以三个人花163，我觉得还蛮棒的体验，然后给他打9分，给大家参考咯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有影片上传的话，可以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